看着兄弟殷勤的照顾楼上老人的时候，我就知道他也重生了。上一世我和兄弟合租，每半夜都会被楼上老人剧烈的咳嗽声吵醒。我上楼了解后才知道他双腿瘫痪，无儿无女。我想起自己爷爷，当下便决定帮忙照顾老人，照顾了他1个月。没想到他最后给了我一笔巨款，可是最后在海啸末日来临前，陈浩伙同女友将我害死，拿走了我的那笔巨款。在睁眼时，楼上的咳嗽声再次剧烈响起，我手中的泡面勺停在了半空中。陈浩几乎是同一时间从沙发上弹了起来，他脸上的表情我太熟悉了，那种混杂着狂喜、贪婪和急不可耐的神色，与前世他最后抢走我的所有钱财时一模一样。我故作漫不关心地说：“楼上好像挺吵的。”继续搅动着碗里的面条。陈浩已经冲到了门边，手忙脚乱地套上鞋，声音带着掩饰不住的激动。他说要去看看，可能是什么东西倒了。门砰地关上，楼道里传来急促上楼的脚步声。我放下泡面，走到窗边，打开手机看了一眼时间，2046年8月12日。前世的记忆如潮水般涌入，那时我也是被这咳嗽声吵得睡不着，于是上去查看，发现是个双腿瘫痪的独居老人。他的模样令我想起自己刚过世的爷爷，我心生怜悯，便开始照顾他。1个月后，老人的腿奇迹般的好转了。而就在同一天，我接到医院电话，母亲突发脑溢血去世。医生说病情来得毫无预兆，就像生命力突然被抽走了一样。我还没来得及从悲痛中缓过来，更诡异的事情发生了。老人不仅给了我一张存有巨额资金的卡，还将这套租住的房子过户给我。当时的我被一连串变故冲昏了头，完全没想过这一切背后的关联。直到海啸末日降临，全球性的超级海啸在3个月后席卷了所有沿海城市。我们所在的这栋楼因为地势较高，成了临时避难所。老人突然变得异常年轻，而我却迅速衰老。在食物短缺的绝境中，陈浩露出了真面目。他和我的女友李薇早已勾结，在我的饮水中下药，夺走了我所有的资源。临死前，我听到了真相：老人拥有一种换命的能力，通过特定仪式，能将一个健康人的生命力转移给自己选定的人。我照顾老人确实是出于善心，却没想到会成为我和母亲的催命符。最后，老人为了我的最后生命力，找到陈浩，承诺会分给他更多的物资，条件是陈浩帮他把我杀死，而我最后惨死在兄弟和挚爱女友手中。老人如愿以偿，陈浩和我女友李薇也成功获得更多物资，在末日活了下去。但这一世他们失算了。半小时后，陈浩回来了，脸色苍白，手指上有明显的污渍。他冲进洗手间，用力搓洗双手，仿佛碰触了什么极其肮脏的东西。他走出洗手间，语气带着刻意的轻松，说楼上那老头挺可怜的，一个人住，腿脚不便，他答应以后照顾他一下。我点点头，继续吃我的泡面，说了句挺好的。陈浩盯着我，眼神探究，问我没什么想法吗？他记得我以前最见不得老人受苦，我说我自己的事都忙不过来，工作快保不住了，哪还有闲心管别人？这话半真半假，工作确实岌岌可危，但更重要的是，我必须尽快离开这座城市，找到母亲，带她去安全的地方。陈浩明显松了一口气，但嘴上还是不饶人，说我算识相，这次别跟他抢，这老头他照顾定了。我心中冷笑，我巴不得离那怪物越远越好。这时候手机震动了。前世我出于善意帮助了楼上的老人，最后母亲去世，自己也莫名老去。最后海啸末日来临前，被兄弟和女友联手害死。临死时我才知道那老人居然和我换命了。重生后我决定不再重蹈覆辙，结果兄弟突然抢先上去说要照顾老人，让我别和他抢。此时我的手机震动了一下，是女友李薇的消息。她说她看中了一条项链，才2800，问我发工资了吧？前世的我一定会想办法满足她，哪怕自己吃1个月泡面。但现在我看着这条消息，只觉得可笑。我回了分手吧3个字，然后把他拉黑。陈浩目瞪口呆，说我疯了，李薇那么漂亮，我居然跟她分手。我说他喜欢的话他可以去追，我头也不抬，开始在网上搜索租房信息。我继续补充说我打算搬出去住，下个月房租他一个人交吧。陈浩尖叫起来，说这怎么行，合同还有半年才到期。我说违约金我会付，最迟后天我就搬走。陈浩张了张嘴，似乎想说什么，但最终只是恨恨地瞪了我一眼，转身进了自己房间，重重摔上门。前世我帮助楼上的老人导致母亲早逝，自己也在海啸末日来临前被兄弟和女友联手害死。临死前才发现老人一直在和自己换命，重活一世我打算早做准备。我告诉兄弟陈浩我要搬出去了，随后我继续浏览租房信息，心中盘算着接下来的计划。前世海啸是在3个月后降临的，我有足够的时间准备，但必须抓紧。首先得找到母亲，她住在离海岸线只有5公里的老旧小区，是首当其冲的危险区域。然后我需要一艘船，不是普通的船，而是一艘能够抵御超级海啸，在末日环境中长期生存的海上移动基地。前世末日降临后，少数幸存者就是靠着几艘改装过的远洋船只活下来，但我没有那么多钱。前世的老人给了我800万，这一世当然不可能再有，我必须另想办法。脑海中突然闪过一个念头，如果老人真的有换命的能力，那么他给我的钱会不会本身就是某种赃款？如果我能找到证据，前世我帮助楼上的老人导致母亲早逝，自己也在海啸末日来临时被兄弟和女友联手害死，临死前才发现老人一直在和自己换命，重活一世我打算早做准备。
但是我钱不够。我想起前世老人给我的巨额财产，我怀疑是赃款。我本想找证据，很快我就否决了，不能自投罗网。我摇摇头，将这个冒险的想法抛开。第二天一早，我就联系了搬家公司。陈浩冷眼旁观，不时发出嗤笑声，说我搬吧搬吧，等楼上老头把房子给他了，我可别后悔。我懒得理他，专心打包行李，大部分东西都不打算要了，只带了一些必需品和重要物品。母亲的照片被我小心翼翼地收进贴身口袋。临出门时，陈浩突然叫住我，问我真的一点都不好奇楼上老头的事。我转身看他，他眼中闪烁着一种奇怪的光芒，像是试探，又像是炫耀。我说我不好奇，还祝他们相处愉快。陈浩咬牙切齿，说我会后悔的，等他发达了，我跪着求他都没用。我笑了笑，拖着行李箱走出门。楼道里，我瞥见楼上老人的门忽然开了一条缝。前世我帮助了楼上老人，却落得惨死。死前才得知楼上老人一直在换命，而他换的正是我的命。兄弟前世嫉妒老人给我巨额财产，末日来临时和我的女友一起谋害了我。重活一世，我搬出房子离开时，楼上老人的房间忽然开了条缝，一只浑浊的眼睛正从门缝里向外窥视，那目光让我脊背发凉。我加快脚步，几乎是跑下了楼。新租的房子在内陆的一个小城，离母亲住处只有2小时车程。我安顿下来的第一件事就是去看母亲。母亲见到我时又惊又喜，问我怎么突然回来了，不上班吗？我撒了个谎，说公司放长假，紧紧抱住她。前世她死得不明不白，这一世我绝不会让悲剧重演。我开门见山说我们得搬家。母亲愣住了，问搬去哪？这房子她住了20年。我压低声音说海啸要来了，很大的海啸，至少会淹没整个沿海地区。母亲伸手摸我的额头，问我是不是工作太累发烧了。我知道这听起来很荒谬，但没有时间慢慢解释了。我打开手机，调出事先收集的资料。前世海啸末日来临前，我因为帮助楼上老人被换命，最后被兄弟和女友联手害死。重生一世，我搬出和兄弟共租的房子，找到母亲，告诉她海啸要来了。母亲本不信我，我拿出事先整理的资料，近年来异常的气候数据、海洋温度变化、地质学家的警告性论文。我说看这些，妈，我不是在开玩笑，3个月内超级海啸一定会来。母亲仔细看着那些资料，脸色渐渐发白。她是个中学地理教师，对这些数据有着专业理解。她说可是就算要搬，我们能搬去哪？内陆城市的房价。我补充到说船，我们要买一艘船，改造成可以长期居住的海上家园。这个想法让母亲目瞪口呆，但她了解我，知道我不是个会胡乱决策的人。经过一整夜的劝说和分析，她终于勉强同意了。接下来的2周，我几乎跑遍了周边的船厂和二手船市场，最终在一处偏远的渔港，我找到了一艘即将退役的远洋渔船，船长42米，钢制船体虽然老旧，但结构还算结实。最重要的是价格在我的承受范围内，用光了所有积蓄加上母亲的部分存款，刚好够付首付。船主是个满脸风霜的老渔民，疑惑地看着我，问我确定要这艘老家伙吗？这船耗油得很，打鱼都赚不回油钱。我简单解释说我改装了助人。老渔民摇摇头，没再多问，显然把我当成了又一个做海上民宿创业梦的年轻人。交接手续办完后，我和母亲开始了疯狂的改造工程。船上的渔具全部拆除，货舱被改造成储藏室和发电机房，上层建筑加装了太阳能板，船舱内部隔出了生活区、厨房、医疗室。我们还安装了大型水净化系统，以及一个小型蔬菜水培装置，钱如流水般花出去。我和母亲几乎日夜不停的工作，每隔几天，我会忍不住查看原居住城市的新闻，特别注意是否有老人神秘康复或年轻人突发怪病之类的报道。奇怪的是，一切平静。陈浩的朋友圈照常更新，炫耀着新买的球鞋和游戏装备，偶尔还会发一些照顾老人的善举照片，配文满是虚伪的自我感动。难道这一世发生了变化？老人没有对陈浩下手，还是时机未到？不管怎样，我没有时间深究。末日倒计时一天天减少，我们的准备工作也进入最后阶段。船改造完成的当天，我带着母亲进行了一次试航，站在驾驶室里，看着广阔的海面，我心中涌起一种复杂的情绪。前世我在那栋楼里等死，这一世至少我和母亲有了一线生机。母亲突然指向东方的海平面，让我看那边。我顺她指的方向望去，远处的海天交界处似乎有一道不寻常的白线，我心头一紧，拿出望远镜仔细观察，不是海啸，至少现在还不是。但那片海域的颜色明显比周围更深，海浪的形态也有些怪异。老渔民的经验在我脑中浮现，这种迹象通常预示着大规模的气候变化。我们提前返航，将船停靠在加固过的私人码头。当晚，我开始疯狂采购最后一批物资，药品、种子、工具、备用零件，以及大量的书籍和娱乐用品。末日中最容易被忽视的是精神的崩溃。就在我检查采购清单时，手机突然响了，是一个陌生号码。我犹豫了一下，接了起来，是陈浩的声音，但听起来异常虚弱，问我是不是周明。我问他怎么有这个号码，陈浩说他问了李薇，他翻到了我以前的快递单，然后说他需要帮忙。我说我没钱借他，陈浩急促地说不是钱，是老头，楼上那老头，他不对劲。我的心猛地一沉，问他什么意思。陈浩的声音在颤抖，
说老头的腿好了，但他的身体，他最近总是头晕，医生查不出原因，而且他发现老头在偷偷记录他的生活。他过得好时，老人就皱眉；他遇到麻烦时，老人反而精神。听到这，我就知道换命仪式已经开始了。我握紧手机，脑海中闪过前世的画面。我说他搬走吧，离老人越远越好。陈浩说他想，但老人不让他走，说如果他离开，就会发生可怕的事情。陈浩几乎是在哭泣，说他错了，他不该抢我的机会，让我救救他。我说太迟了，他自己选的。陈浩尖叫起来，说我不能见死不救，我们是兄弟。我沉默了。前世的仇恨尚未消散，但听着他绝望的声音，我心中还是泛起一丝不忍。毕竟陈浩并不知道全部的真相，他只是被贪婪蒙蔽了双眼。我最终说，让他收拾必需品，离开那座城市，往内陆走，越远越好，不要告诉任何人他去哪，包括李薇，这是他唯一的机会。陈浩还想说什么，我打断他，说没有可是，要么照做，要么等死。我挂断电话，将这个号码也拉黑。母亲担忧地看着我，问谁打来的。我说一个曾经的朋友。我深吸一口气，说妈，我们得加快进度了。海啸可能比预期来得更早。3天后，第一则异常气象新闻出现了，报道东海岸出现罕见海温异常，气象局发布海况警告。又过了2天，新闻开始报道沿海城市的居民自发撤离现象，社交媒体上流传着各种末日预言，官方在辟谣，但恐慌情绪已经在蔓延。第7天，我决定不再等待，尽管距离我记忆中的海啸日期还有近2个月，但种种迹象表明，灾难正在加速到来。我们最后一次检查了船只，确认所有系统运转正常，物资全部到位。傍晚时分，我和母亲登上船，启动了引擎，船缓缓驶离码头，向着深海方向前进。根据前世的记忆，超级海啸到来时，深海反而是相对安全的地方，只要不被第一波巨浪直接冲击，就有机会幸存。夜幕降临，海面异常平静，平静的让人不安。我让母亲先去休息，自己留在驾驶室值班。凌晨3点，无线电里突然传来紧急广播，是海啸预警，请所有沿海居民立即向高处撤离。重复，这不是演习。我看向雷达屏幕，东方的海平面上，一道巨大的回波正在迅速逼近，比前世早了整整57天。我握紧舵轮，调整航向，将船头对准海浪袭来的方向，这是应对巨浪最安全的姿态。母亲被引擎的轰鸣声惊醒，来到驾驶室，问来了吗？我指向远方，海天交界处，一道白色的水墙正在迅速升高，像一堵移动的城墙，吞噬着沿途的一切。即使距离尚远，也能感受到那股毁灭性的威势。我喊道：“抓紧！”第一波浪潮击中了船体，整艘船剧烈摇晃，仿佛要被撕裂。但我改造时特别加固了船体结构，它经受住了考验。浪峰过去后，我迅速查看四周，海面上一片狼藉，到处漂浮着建筑物的残骸家具，甚至还有汽车。远处，曾经灯火辉煌的沿海城市已经消失在滔天巨浪之下。我们幸存了，但我知道这仅仅是开始。接下来的几个小时里，又接连涌来了几波较小的海浪。等到海面终于相对平静时，天已经亮了。太阳从东方升起，照耀着一个完全陌生的世界。目光所及之处，只有无边无际的海水，偶尔有几处高地露出水面，像大海中的孤岛。无线电里充满了求救信号和绝望的呼喊，但很快，信号一个个消失，只剩下刺耳的杂音。母亲默默流泪，为那些逝去的生命，也为这个突然终结的文明。我开启水净化系统，检查船只受损情况，除了外部一些划痕和凹陷，主要结构完好无损，各系统运转正常。母亲问：“现在我们怎么办？”我说：“先活下去，然后找到其他幸存者。”但我心中还有一个念头，那个老人还有陈浩，他们怎么样了？换命仪式在海啸中会受到影响吗？如果老人真的通过这种邪恶的方式延续生命，那么末日对他来说，也许是另一种意义上的恶缘。突然，雷达发出警报声，屏幕上显示有一个中型物体正在向我们靠近。我拿起望远镜，看到一艘白色的游艇正在破浪驶来，游艇上站着几个人，正朝我们挥手。末日中的第一次相遇，就这样毫无预兆的发生了。而我不知道的是，那艘游艇上的人将彻底改变我们的命运。更不知道的是，远在已被淹没的城市废墟中，一场超越生死的交易才刚刚进入高潮。陈浩蜷缩在一栋尚未完全倒塌的高楼顶层，透过破碎的窗户，呆呆地望着外面的汪洋大海。陈浩被重生的狂喜冲昏了头脑，他居然忘了前世的海啸，光顾着和周明抢照顾老头的机会，现在只能蜷缩在这里。身边的背包里只有几瓶水和几包饼干，手机早就没了信号，但还剩下一点电量。他打开相册，翻看着那些曾经炫耀生活的照片，泪水模糊了视线。如果当初听周明的劝告离开，如果当初没有贪图老人的回报，如果……一个声音突然在身后响起，问他后悔吗？陈浩猛地回头，吓得几乎跳起来。老人不知何时出现在楼梯口，他拄着一根简易拐杖，但站得笔直，脸色红润的不可思议。更诡异的是，他看上去比之前年轻了至少20岁。陈浩结结巴巴地问老人怎么上来的。这栋楼有15层，楼梯间多处坍塌，他自己爬上来都费了9牛2虎之力。老人笑了笑，那笑容让陈浩毛骨悚然，说他有他的方法。他走近几步，低头看着陈浩，说：“看看他现在这个样子，虚弱、绝望，一无所有。而老人自己获得了新生。”
陈浩尖叫着问老人对他的身体做了什么。老人说只是一点小小的借用。他说陈浩越是落魄，他的生命力就越是旺盛，这就是交易的代价。陈浩以为那些钱和承诺是白来的吗？陈浩说交易，他从来没同意过什么交易。老人说陈浩同意了。当陈浩接受他的馈赠，当陈浩嫉妒周明可能得到的一切而抢先行动时，陈浩就同意了。老人的声音冰冷，说现在海啸来了，世界变了，但他们的交易还在继续，陈浩逃不掉的。无论陈浩去哪里，无论陈浩如何挣扎，陈浩的不幸都将转化为他的力量。陈浩感到一阵眩晕，不是因为恐惧，而是实实在在的虚弱感。他意识到自己这些天的疲惫和疾病根本不是心理作用。陈浩喘息着问：周明知道对不对？所以周明逃走了，所以周明劝他离开。老人点头说聪明，可惜陈浩太贪心了。老人说现在他给陈浩2个选择，留在这里慢慢枯萎，成为他永葆青春的养料，或者……陈浩问或者什么？老人眼中闪过一丝诡异的光芒，说或者帮他找到周明，找到周明，把周明带到他面前，他就放过陈浩。陈浩问为什么是周明？周明已经一无所有了。老人摇头说周明有一种特质，一种罕见的生命韧性，如果能够借用周明的生命力，老人可能就不再需要其他祭品了，而陈浩将重获自由，甚至可以得到一些补偿。陈浩的心脏狂跳起来，恐惧和求生欲在他心中激烈斗争，出卖周明换取自己的生机，还是坚守最后一点人性，在这里等死。陈浩看向窗外，海水正在缓慢上涨，用不了多久，这栋楼也会被彻底淹没。远处隐约可以看到一艘船的轮廓，正缓缓驶过废墟。陈浩嘶哑地说他需要一艘船。老人笑了，从口袋里掏出一个防水袋，里面装着一部卫星电话和一张地图，说早就为陈浩准备好了。老人让陈浩选择，陈浩颤抖着手接过了那个袋子。而在远处的海面上，我对即将到来的危险还一无所知，正全神贯注地面对着那艘逐渐靠近的白色游艇。游艇上站着3个人，2男1女，他们举着白旗，示意没有敌意。我拿起扩音器，让他们保持距离，并说明他们的来意。游艇上的人对视一眼，其中一个中年男子回应道，说他们只是想寻求合作，他们的燃料快用完了，食物也不多，我们看起来准备充分，他们可以用情报交换物资。我问什么情报？男子犹豫了一下，然后喊道关于这场海啸，他们知道它不是自然发生的。我心中一震，与母亲交换了一个眼神。我最终说道，让他们靠近，但不要试图登船，我们可以用绳索传递物资。游艇缓缓靠近，在距离我们约5米处停下。我这才看清船上的3人，中年男子约50岁，穿着考究但已破损的西装，年轻女子20多岁，似乎是他的女儿，另一个是个健壮的青年，可能是保镖或船员。我用绳索送过去1箱淡水和一些食物，对方则送回一个防水文件夹。打开文件夹，里面的内容让我倒吸一口冷气。那是一系列机密文件的复印件，显示早在海啸发生前6个月，一个名为涅莫西斯的私人组织就准确预测了这场灾难。更可怕的是，文件暗示这个组织不仅没有警告公众，反而在暗中推波助澜。中年男子通过无线电解释说，他们是一家海洋研究所的。海啸前1周，他们发现了异常数据，试图警告当局，但被压制了。这些文件是他们冒死带出来的。我问涅莫西斯是什么组织，中年男子说他们也不完全清楚，只知道他们资金雄厚，涉及多个领域，而且他们在海啸前大量收购了深海勘探和海洋生存相关的技术专利。一个可怕的猜想在我脑中形成，这场末日般的灾难可能不是天灾，而是人祸。游艇上的女孩突然指向东方，让她爸爸看那边。所有人都转头望去，海平面上出现了一支船队，不是幸存者的混乱聚集，而是整齐划一、明显经过改装的船只，他们排列成特定的阵型，正朝我们这个方向驶来。那支船队朝我们靠近，无线电突然响起一个陌生的声音，说这里是涅莫西斯舰队，请所有幸存者注意，他们将提供人道主义救援，请配合他们的指示，有序接受收容。声音温和而有礼，但其中透出的控制欲让我脊背发凉。中年男子急促地说，别相信他们，他们研究所的同事被他们收容后就再也没了消息。涅莫西斯舰队的先头船只已经清晰可见，那是一艘庞大的双体船，船体上涂着奇怪的标志，一个环绕着海浪的倒置三角形。我当机立断，启动引擎，让他们跟紧我们，我们得离开这里，但已经太迟了。涅莫西斯舰队的船只速度极快，几分钟内就形成了包围圈。那艘双体船上，一个身穿白色制服的人拿起扩音器，说请不要抵抗，他们是为了帮助我们。在末日中，只有团结和秩序才能确保人类的延续。母亲抓紧我的手臂，问我怎么办。我看着逐渐收紧的包围圈，又看了看手中那些揭露真相的文件，做出了决定。我说抓稳了，然后将油门推到底，船头猛地转向，朝着包围圈最薄弱的一处冲去。引擎轰鸣，船只破浪前行。涅莫西斯舰队显然没料到我们会突然突围，一时反应不及，我们的船从2艘中型船之间的缝隙中穿了过去。扩音器里的声音失去了之前的温和，喊追，一场海上的追逐就此展开。我们的渔船虽然改装过，但速度远不及涅莫西斯那些专门设计的船只，距离在不断缩小。游艇上的中年男子喊道，他们的目标是那些文件，毁掉他们也不能让他们得到。我犹豫了，这些证据可能是揭露
露真相，阻止涅墨西斯野心的关键。母亲突然指着航海图喊道：“前面有礁石区，如果我们能进去，大船就追不上了。那是一处标注为危险区域的浅礁区，平时船只都会避开，但现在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我调整航向，朝着那片海域全速前进。涅墨西斯舰队显然意识到了我的意图，加速追赶，但已经来不及了。我们冲进礁石区，打算甩开他们。他们反应过来的时候已经晚了。渔船冲进礁石区，船底传来可怕的刮擦声，但坚固的改造船体承受住。我凭借紧急学习积累的航海经验，在礁石间灵活穿行，而那些较大的涅墨西斯船只不得不减速，有的甚至不敢进入这片危险水域。暂时安全了，但我知道这只是暂时的。我们在一片相对平静的水域停下，检查船体损伤。幸运的是，只有一些擦痕，没有致命损伤。游艇也跟了进来。中年男子对我竖起大拇指，说：“干得漂亮！”他是陈教授，这是他的女儿陈宇，还有他的助手小王。我简单介绍，我是周明，这是我母亲。问他们有什么计划？陈教授神色凝重，说：“我们必须揭露涅墨西斯的真面目，但我们还需要更多证据，证明涅墨西斯不仅是预测了灾难，而是制造了它。”我问：“制造海啸，这怎么可能？”陈教授解释道：“说是海洋温差发电。涅墨西斯在过去5年里，在全球多个海域秘密建造了大型海洋温差发电站。理论上，如果这些电站同时超负荷运行，可能会引发大规模的海水温度异常，进而导致极端气候事件。我回想起海啸前那些异常的海温报告，一切都对上了。我问他们的目的是什么？为什么要毁灭文明？陈教授摇头说他们也不知道，但有一点可以确定，涅墨西斯为末日做了充分准备。那些船队，那些技术，他们计划在这个新世界里建立自己的秩序。一直沉默的陈宇突然开口说：“爸爸，如果涅墨西斯真的能控制气候，那么这场海啸可能只是开始。”这句话让我们所有人都沉默了。如果涅墨西斯能够引发一次全球性海啸，他们就能引发第2次、第3次。无线电突然传来杂音，随后一个熟悉的声音响起，说他是陈浩。他知道我在听。他说他在一艘涅墨西斯的船上。他说涅墨西斯找到了他，救了他。他说周明，你也能得到帮助，只要你来。还有老人想见你。我的血液几乎凝固。陈浩和老人现在和涅墨西斯在一起。陈教授警告道，说别相信陈浩，涅墨西斯在定位我们的位置。我立刻关闭了无线电，但已经太迟了。雷达显示，几艘快速小船正朝我们的方向驶来，显然是循着信号来的。我喊道，我们得离开这里。现在，但这次涅墨西斯显然不打算再让我们逃脱。那些小船装备了某种声波装置，发出的频率让我们的导航系统完全失灵。更糟糕的是，船上的电子设备开始出现故障。小王惊呼他们在使用电磁脉冲武器，渔船剧烈摇晃，引擎发出不祥的嘎吱声，然后彻底熄火。我们被困在了礁石区中央，成为了瓮中之鳖。小船迅速包围了我们，每艘船上都有全副武装的人员。一个熟悉的身影站在领头的船上，是那个老人，但他看起来只有40多岁，精力充沛，与之前判若两人。他的身边站着陈浩，后者低着头，不敢与我对视。老人微笑道，说周明，我们又见面了。老人说完，看向陈教授说：“还有陈教授，很高兴您也在这里，省去了涅墨西斯寻找的麻烦。”我质问他们到底想要什么。老人张开双臂说：“新世界的秩序，旧文明已经腐朽，需要一场洗礼，而现在洗礼已经完成，是时候建立新秩序了。而周明，你有特殊的价值。”我问什么价值？老人眼中闪过一丝奇异的光芒，说：“你母亲去世时，我腿突然就好了。周明，你的生命力与众不同，在末日中，这种特质尤为珍贵。”我看向陈浩，他依然低着头，但肩膀在微微颤抖。我突然明白了，老人所谓的换命能力，可能并非超自然力量，而是一种对生命能量的掠夺和转移。而我因为某种原因成为了他的终极目标。陈教授试图谈判，说如果涅墨西斯想要那些文件，可以拿去，要求是放了我们。老人笑了，说文件那些只是涅墨西斯故意泄露的诱饵，为了引出像你们这样知道太多的人，真正的机密你们永远找不到。他挥了挥手，武装人员开始登上我们的船。母亲紧紧抓住我的手，我大脑飞速运转，寻找着脱身的方法。这时我注意到陈浩做了一个细微的手势。我注意到陈浩的手势，他指了指水下，然后比划了一个3的手势，什么意思？3分钟，水下有什么？我环顾四周，突然想起这片礁石区的特点，每天固定时间会有强烈的潮汐流经过，那是我们逃生的唯一机会。而根据航海图，下一次潮汐流将在3分钟后到达。陈浩在帮我们，来不及细想，我对陈教授使了个眼色，然后突然冲向船舷，假装要跳海。这一举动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力。就在武装人员分神的瞬间，潮汐流准时到达，强劲的水流让所有船只剧烈摇晃。涅墨西斯的人员站立不稳。我喊到现在，同时启动了紧急备用引擎。这是一个我秘密安装的小型引擎，功率不大，但足以在短时间内提供动力。渔船猛地向前冲去，撞开了一艘拦截的小船。陈教授的游艇也紧随其后。老人怒吼追，但潮汐流越来越强，涅墨西斯的船只难以稳定追击。我们利用对礁石区的熟悉，再次拉开了距离。驶出礁石区后，我们不敢停留，继续全速前进，直到确认甩掉了追兵。在相对安全的海域，
我们停下来修理主引擎。陈教授走到我身边，神色凝重，说：“周明，我们必须找到涅墨西斯的真正目的。如果这只是开始，那么人类可能面临更大的灾难。”我点头同意，但心中还有一个疑问：陈浩为什么要帮我们？是良心发现，还是另有所图？母亲走过来，递给我一杯水，问小明：“那个老人说周明母亲去世时他的腿好了，这是什么意思？”我握住母亲的手，没有回答，但一个可怕的猜想在我脑中形成：前世母亲的突然离世，可能不是意外，而是老人换命仪式的一部分。而这一世，我的重生可能也有他的手笔，但是他可能没想到陈浩会抢我的机会。还有我提前带走了母亲，破坏了他的计划，所以他才如此迫切的想要找到我。如果这个猜想成立，那么母亲仍然处于危险之中，而涅墨西斯和老人的目标可能不仅仅是建立新秩序，而是某种更古老、更黑暗的东西。夜幕再次降临，海面上只有我们2艘船的灯光，在无尽的黑暗中，我知道这场末日生存之战才刚刚开始。而远方的某处，陈浩跪在老人面前，承受着怒火。老人，或者说现在应该叫他赵先生，冷声说他放走了我们。陈浩颤抖着解释说潮汐流太强，他无法控制。赵先生盯着他看了许久，突然笑了，说没关系，让他们跑吧，游戏才刚刚开始，猎物需要有机会挣扎，狩猎才有乐趣。他转身望向舷窗外漆黑的海面，说：“周明，你会来找我的，为了答案，为了真相，你一定会来的。”与此同时，在我们的渔船上，陈教授找到了一个惊人的发现，在他携带的研究资料中，有一份关于古代文明的记载，描述了一种被称为生命转移的仪式，据说能够掠夺他人的生命力，延续自身。而记载中提到的仪式特征与赵先生的情况惊人的吻合。更令人不安的是，文献指出，这种仪式通常需要一场大灾变作为能量来源，以强化转移效果。如果涅墨西斯真的引发了全球海啸，那么他们的目的可能不仅仅是建立新秩序。陈教授脸色苍白，说他们可能在尝试某种大规模的生命转移，牺牲无数人的生命来换取少数人的永生。这个推测让所有人不寒而栗。如果真是这样，那么海啸可能只是开始，更大的灾难还在后面。陈宇坚定地说：“我们必须阻止他们，但我们需要帮助，需要找到其他幸存者，组建抵抗力量。”我看向远方，海平面上，黎明正悄然来临。在这个被水淹没的世界里，一场关乎人类存亡的斗争已经拉开了序幕，而我和母亲将不得不再次面对那个夺走我们一切的老人，以及他背后那个企图重塑世界的组织。但我们不再孤单，有了陈教授的知识、陈宇的决心、小王的技能，还有这艘被我们改造成海上家园的渔船，我们至少有了战斗的机会。引擎修好了，我启动船只，调转航向，朝着陈教授标记出的一个可能的安全区域驶去。那里据说有一群幸存者建立了一个浮动社区，可能是我们寻找盟友的最佳起点。海风吹拂着脸庞，带着咸味和未知。母亲站在我身边，轻声说：“无论发生什么，我们都在一起。”我点点头，握紧舵轮。末日之海，生存之战，现在真正开始了。而这一次，我不再是被动的受害者，而是手握方向盘的航海者。远方，朝阳终于完全跃出海面，将金色的光芒洒向这个被水覆盖的世界。在光明与黑暗的交界处，我们的船破浪前行，驶向不可预知的未来。而在深海之下，涅墨西斯的秘密基地中，赵先生正站在一个巨大的透明圆柱前，里面充满了泛着微光的液体，圆柱中漂浮着一个人形轮廓，若隐若现。他轻抚圆柱表面，低语道：“很快，父亲，很快您就能重获新生，而那些祭品已经为您准备好了。”屏幕上映出全球地图，上面标记着数十个闪烁的红点，每一个红点都代表着一个像周明这样拥有特殊生命特质的人。狩猎才刚刚开始，我们的船在平静的海面上航行了3天。这3天里，无线电里偶尔会传来其他幸存者的信号，但大多微弱而短暂。陈教授一直在研究那些古代文献，试图找出更多关于生命转移仪式的细节。陈宇和小王则负责维护船只和监控周围海域。母亲在甲板上的小菜园里忙碌，那些水培蔬菜已经开始发芽，为我们的食物供应带来了一丝希望。第4天清晨，雷达再次探测到不明物体，我立刻警觉起来，拿起望远镜观察。海平面上出现了几个黑点，逐渐清晰后，我辨认出那是3艘改装过的渔船，船体上涂着各种颜色的标记。无线电里传来一个粗犷的声音，说他们是自由港湾社区的巡逻队。询问我们的身份和来意，陈教授接过话筒，说我们是幸存者，寻求避难和合作。对方沉默了一会儿，然后说可以让我们接近，但只能有1艘船过去，而且必须接受检查。我看向陈教授，他点点头。我决定让陈教授和母亲留在我们的渔船上，我和陈宇、小王驾驶游艇前往自由港湾。半小时后，我们靠近了那3艘船，它们围绕着一个小型浮动平台，平台上搭建着简易房屋和太阳能板，大约有20几个人在平台上活动，看起来井然有序。一个满脸胡须的中年男人站在其中1艘船的甲板上，向我们挥手。他自称老吴，是自由港湾的负责人。我们登上他们的船，接受检查。老吴的人搜查了游艇，确认我们没有携带武器或危险物品。老吴带我们参观了浮动平台，这里比我想象的要完善得多，有淡水收集系统、小型渔业，甚至还有一个简陋的医疗站。平台上的人来自各行各业，有渔民、工程师、医生，还有几个孩子。老吴说，自由港湾是在海啸后1周内建立起来的，
他们最初只有2艘渔船，后来陆续收容了其他幸存者。现在社区有87人，5艘主要船只和这个浮动平台。我问他们是否遇到过涅墨西斯的船队，老吴的脸色立刻沉了下来，说遇到过2次。第一次，涅墨西斯试图收编他们，被他们拒绝了。第二次，涅墨西斯派了3艘船来施压，双方发生了小规模冲突。自由港湾损失了1艘船，但击退了涅墨西斯。老吴说，涅墨西斯不是善类，他们所谓的秩序就是奴隶制，被他们收容的幸存者都失去了自由，被迫劳动，而且经常有人神秘失踪。我告诉了老吴关于生命转移仪式的推测，他听后沉默了很久，然后说他见过类似的事情。自由港湾曾经收容过一个从涅墨西斯船队逃出来的人，那个人说看到涅墨西斯的高层把一些特殊的幸存者带进一个封闭的房间，那些人进去后就再也没有出来。而涅墨西斯的高层，尤其是那个叫赵先生的，却变得越来越年轻。老吴同意与我们合作，共同对抗涅墨西斯，但他提出一个条件，我们必须分享我们的技术和资源。我答应了。我们的渔船上有先进的水净化系统和太阳能装置，还有陈教授的研究资料，这些都是自由港湾需要的。我们返回渔船，将情况告诉了陈教授和母亲。陈教授认为自由港湾是一个可靠的盟友，我们应该加入他们，至少暂时如此。母亲没有反对，她只是担心我的安全。第二天，我们将渔船和游艇都开到了自由港湾附近。社区的人们对我们的到来既好奇又警惕。老吴安排了几个人帮助我们系泊船只，然后召集社区的主要成员开会。会上，陈教授展示了那些古代文献和涅墨西斯的机密文件。自由港湾的人们震惊了，他们没想到这场灾难可能是人为的，更没想到背后还有如此邪恶的计划。一个叫刘医生的中年女性发言，说她曾经在涅墨西斯的医疗船上工作过几天，后来找机会逃了出来。她说涅墨西斯在进行某种人体实验，抽取健康人的血液和体液，注入到一些年老的高层体内。那些老人确实在短时间内变得年轻，但被抽取的人却迅速衰弱，有的甚至死亡。刘医生的话证实了陈教授的推测，涅墨西斯不仅利用海啸毁灭文明，还在利用这场灾难进行大规模的生命掠夺。会议决定，自由港湾将成立抵抗军，准备对抗涅墨西斯。我被推选为战术指挥，因为我不仅有航海经验，还对涅墨西斯和赵先生有直接了解。陈教授担任技术顾问，老吴负责后勤和人员管理。接下来的2周，我们开始了紧张的备战。自由港湾的工匠们改造船只，加装防护和简单的武器；渔民们加大捕捞量，储备食物；妇女和老人制作医疗用品和衣物。我每天带着巡逻队在海域巡逻，熟悉地形，制定防御计划。陈宇和小王负责训练社区的年轻人使用无线电和基本战斗技巧，陈教授则埋头研究那些古代文献，试图找到对抗生命转移仪式的方法。一天傍晚，我正在甲板上检查新安装的防护板，老吴走过来，递给我一支烟。我们点燃烟，望着远方的海平线。老吴说他曾经是个海军军官，退役后当了渔民。海啸发生时，他的妻子和儿子都在市里，没能逃出来。他沉默了一会儿，然后说现在自由港湾就是他的家，这些人就是他的家人，他绝不会让涅墨西斯毁掉这里。我说我理解，我也有必须保护的人。深夜，我正在驾驶室值班，雷达突然发出警报，屏幕上显示有几个小型目标正在快速接近。我立刻叫醒了所有人，自由港湾进入戒备状态。望远镜里，我看到了5艘快艇，每艘船上都有3到4个人，他们穿着统一的黑色制服，是涅墨西斯的人。快艇在距离我们约500米处停下，一个扩音器声音传来，说他们是涅墨西斯的外交使团，要求与自由港湾的负责人谈判。老吴看向我，我点点头。我们乘坐一艘小船前去会面。涅墨西斯的代表是个40岁左右的女人，自称王专员。他说涅墨西斯注意到自由港湾的壮大，认为我们可以成为合作伙伴。他说涅墨西斯愿意提供技术燃料和医疗支持，换取自由港湾的服从和一部分劳动力。老吴直接拒绝了，说自由港湾不会成为涅墨西斯的附庸。王专员的脸色冷了下来，说拒绝涅墨西斯的好意是不明智的。他说这场灾难后，旧世界的规则已经失效，只有强大的组织才能确保人类的生存，而涅墨西斯就是最强大的组织。我说我们知道涅墨西斯在做什么，那些生命转移实验，那些被牺牲的祭品。王专员愣了一下，然后笑了，说原来你们知道。他说既然如此，那就更应该明白，抵抗是徒劳的。赵先生已经获得了超越常人的力量，而涅墨西斯的计划是整个人类种族进化的必然。谈判破裂了，王专员最后说，涅墨西斯会给自由港湾3天时间考虑，3天后如果还不屈服，他们将采取强制措施。返回自由港湾后，我们立刻召开紧急会议，所有人都明白战争不可避免，我们只有3天时间准备。陈教授提出一个大胆的计划，与其被动防守，不如主动出击。涅墨西斯的船队虽然强大，但肯定有指挥中心，如果我们能找到并摧毁那个中心，也许能打乱他们的部署。问题是如何找到指挥中心？刘医生说他逃出来的那艘医疗船可能是线索，那艘船很大，装备先进，经常有高层出入。他记得那艘船的编号和大致特征。我们决定派出侦察队。我陈宇和小王，还有自由港湾2个熟悉水性的年轻人，组成6人小队，驾驶快艇去寻找涅墨西斯的医疗船。第2天天还没亮，我们就出发了。
刘医生提供了医疗船最后出现的大致海域。我们在那片区域搜索了整整一天，没有发现任何踪迹。傍晚时分，我们在一处露出水面的建筑废墟旁休息。那曾经是一座教堂的尖顶，现在孤零零地矗立在海面上。我们爬上尖顶，用望远镜观察四周。陈宇突然指着东南方向，说那里有灯光。我接过望远镜，看到远处有几个光点在海面上移动，那可能是船队的灯光。我们立刻返回快艇，向灯光方向驶去。1小时后，我们看到了那支船队，大约有15艘船，包括货轮、客轮和几艘改装过的军舰。在船队中央有一艘白色的大型船只，船体上有一个红十字标志，那就是医疗船。我们不敢靠得太近，在安全距离外用望远镜观察。医疗船周围有巡逻艇，戒备森严。船上有直升机起降平台，几架直升机停在上面。小王用长焦相机拍摄了船队的照片。我们发现医疗船旁边还有一艘特别的船，船体涂成深蓝色，没有任何标志，但看起来比医疗船更加先进。我们决定等到天黑，再靠近一些观察。夜幕降临后，我们关闭了所有灯光，缓慢靠近船队。在距离约1公里处，我们停了下来，用夜视仪继续观察。深蓝色船只的甲板上出现了几个人，夜视仪里我认出了其中一个，是赵先生。他看起来又年轻了，大概只有30多岁，精力充沛，与之前在楼上看到的老人判若两人。他身边站着几个人，其中一个竟然是陈浩。陈浩看起来瘦了很多，但精神状态似乎不错。他在和赵先生交谈，赵先生不时点头。过了一会儿，陈浩独自离开甲板，走进了船舱。我心中涌起复杂的情绪。陈浩果然投靠了涅墨西斯，但他之前在礁石区为什么要帮我们？是陷阱吗？我们观察了整整一夜，记录下了船队的布局、巡逻路线和换岗时间。天亮前，我们悄悄撤离，返回自由港湾。回来后，我们立刻分析收集到的情报。陈教授认为那艘深蓝色船只很可能就是涅墨西斯的指挥中心，船体设计先进，戒备最严，而且赵先生就在上面。我们必须在3天内发起攻击，否则等涅墨西斯先动手，自由港湾就危险了。老吴调集了所有可用的船只和人员，我们有8艘船可以参战，其中3艘是经过改造的渔船，有一定的防护能力，另外5艘是小型快艇，用于快速机动。我制定了作战计划，主力船队从正面佯攻，吸引涅墨西斯的注意力。同时，我带领一支突击队乘坐2艘快艇，从侧翼迂回，直接攻击深蓝色指挥船。如果可能，我们尝试登船，破坏指挥系统，甚至活捉赵先生。所有人都知道这个计划风险极大，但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第3天清晨，战斗开始了。自由港湾的船队浩浩荡荡地驶向涅墨西斯的船队。涅墨西斯显然有所准备，他们的船只迅速展开防御阵型。无线电里传来赵先生的声音。他笑着说：“自由港湾做出了错误的选择，今天将是我们的末日。”老吴回应说：“涅墨西斯的暴政今天就会结束。”双方船队在距离约2公里处开始交火。涅墨西斯的船只有火力优势，他们装备了高压水炮和声波武器。自由港湾的船只依靠灵活机动和熟悉地形，勉强周旋。我和突击队乘坐2艘快艇，沿着海面上的一片建筑废墟迂回。这些露出水面的建筑形成了天然屏障，挡住了涅墨西斯的视线。20分钟后，我们绕到了涅墨西斯船队的侧后方，深蓝色指挥船就在眼前，大约500米距离。我命令全速前进。就在我们即将接近指挥船时，一艘巡逻艇突然从侧面冲了出来，我们被发现了。巡逻艇上的机枪开火，子弹打在快艇周围的水面上。我命令一艘快艇吸引火力，另一艘继续冲向指挥船。陈宇驾驶的那艘快艇转向冲向巡逻艇，吸引了对方的注意力。我们的快艇趁机加速，直扑指挥船，距离越来越近，指挥船上的守卫也开始射击。子弹打在快艇的防护板上，发出刺耳的撞击声。小王用缴获的步枪还击，压制了甲板上的火力。快艇靠上了指挥船的船舷，我们抛出钩索，开始攀登。守卫们试图砍断绳索，但被小王的火力压制。我第一个爬上甲板，就地翻滚，躲到了一个集装箱后面。甲板上大约有10个守卫，都被吸引到了船舷边。我示意小王和其他人从另一侧登船。几分钟后，我们5个人都成功登上了指挥船。我们分成2组，一组清理甲板上的守卫，一组前往驾驶室。甲板上的战斗很快结束，守卫们要么被制服，要么跳海逃跑，但枪声也惊动了船上的人。我和陈宇冲向驾驶室，门被锁住了。我用消防斧劈开了门锁。驾驶室里有2个船员，他们举起手投降。我命令他们关闭所有通讯设备。就在这时，船上的广播系统突然响起赵先生的声音。他说：“周明，我就知道你会来。他让我们去下层的主实验室，他在那里等我们。他说如果我们不去，他就引爆船上的炸药，所有人都得死。”我和陈宇对视一眼，知道这可能是个陷阱，但我们没有选择。我们押着2个船员带路，前往下层实验室。指挥船的内部比外面看起来更加先进。走廊里是合金墙壁和自动门，照明系统发出柔和的蓝光。我们来到一扇厚重的金属门前，门自动打开了，里面是一个巨大的实验室，摆满了各种仪器和培养槽。赵先生站在实验室中央，身边站着几个身穿白大褂的研究员。陈浩也在那里，他被绑在一张椅子上，嘴上贴着胶带。他看到我，
眼神复杂。赵先生鼓掌说：“欢迎来到涅莫西斯的神经中枢。”他说他一直在等我，等一个像周明这样拥有特殊生命力的人。他说我的生命力将帮助他完成最终仪式，让他的父亲完全复活。我问他的父亲是谁，赵先生指向实验室深处，那里有一个更大的培养槽，里面漂浮着一个老人的身体。赵先生说那是他的父亲，也是涅莫西斯的创始人，一个活了超过150岁的人，但因为年龄太大，身体机能已经衰竭，所以他策划了这场海啸，利用大灾变的能量和无数人的生命力来为父亲续命。赵先生说，这场海啸灾难不是毁灭，而是进化。就人类太脆弱、太短视，需要被取代，而新人类将是由他和他父亲领导的，拥有更长寿命、更强能力的进化种族。我说他疯了，为了延续自己的生命，牺牲了无数人。赵先生笑了，说这就是进化的代价，弱肉强食，适者生存，这是自然法则。他按下了一个按钮。实验室的天花板打开了，露出一个复杂的装置。装置的中心是一个水晶球，里面流动着奇异的光。赵先生说，这是仪式装置的核心，他已经收集了足够的生命能量，只差最后一个关键祭品，那就是我。他说，陈浩本来也是候选，但陈浩的生命力不够纯净，而我从我母亲那里继承了一种罕见的生命特质，这种特质能让仪式效果倍增。赵先生命令研究员抓住我，几个研究员向我们冲来，我们开枪还击，但子弹被实验室里的能量场偏离，没有造成伤害。赵先生大笑着说，这个实验室有防护立场，常规武器没用。他亲自向我走来，手里拿着一个发出蓝光的装置。陈宇突然冲向控制台，试图破坏仪式的控制系统。一个研究员拦住了他，两人扭打在一起。赵先生离我越来越近，我环顾四周，看到了被绑着的陈浩。陈浩用力挣扎，用眼神示意我看他的脚下。我注意到他的脚边有一个小小的遥控器，我瞬间明白了，陈浩早就准备了后手。我假装被赵先生逼到角落，然后突然冲向陈浩。赵先生愣了一下，随即追了过来。我踢开陈浩脚边的遥控器，陈浩用脚按下了按钮。实验室里响起刺耳的警报声，赵先生脸色大变，说不可能，陈浩怎么会有控制系统的备用遥控器？陈浩挣扎着说，他早就怀疑赵先生不会放过他，所以偷偷复制了控制系统的部分权限。这个遥控器可以启动实验室的自毁程序。赵先生怒吼着冲向控制台，试图取消自毁程序，但已经来不及了。倒计时开始，10、9、8，我砍断陈浩的绳索，拉着陈宇和其他人往外跑。赵先生在后面尖叫说，我们逃不掉的，船上的炸药会把所有人都炸死。我们冲出了实验室，沿着走廊奔向甲板，整个船体开始震动，爆炸声从下层传来。我们登上甲板时，快艇还在那里等待。我们跳上快艇，全速驶离指挥船，身后传来巨大的爆炸声，深蓝色船只断成2截，缓缓沉入海中。海面上，涅莫西斯的其他船只也陷入混乱。指挥船爆炸后，他们的通讯和指挥系统瘫痪。自由港湾的船队抓住机会，发起了总攻。战斗持续了3个小时，涅莫西斯的船队被彻底击溃，大部分船只投降，少数逃窜。我们返回自由港湾时，受到了英雄般的欢迎。但我知道事情还没有结束。陈浩被关押起来，等待审判。他说他确实投靠了涅莫西斯，但后来发现赵先生的真面目后，他就开始暗中准备反击。他说在礁石区暗示潮汐流，以及准备自毁遥控器，都是为了赎罪。陈教授检查了从指挥船上带回来的资料，发现涅莫西斯在全球还有多个基地，虽然指挥中心被摧毁了，但残余势力仍然存在。更令人担忧的是，那些关于生命转移的古代文献提到，仪式一旦启动，就无法完全停止，除非找到并摧毁所有的仪式节点。我们意识到，这场战斗只是开始，涅莫西斯可能还会卷土重来，而那个所谓的进化新人类的计划，可能还在其他地方继续进行。自由港湾召开了全体会议，决定组建远征舰队，寻找并摧毁涅莫西斯的残余基地。同时，我们也将寻找其他幸存者社区，建立更大的抵抗联盟。我被任命为远征舰队的指挥官。母亲虽然担心，但她支持我的决定。陈教授将随行，提供技术支持。陈宇和小王也加入了舰队。1个月后，5艘船只组成的远征舰队从自由港湾出发，驶向未知的海域。我们知道前路充满危险，但也知道，如果我们不行动，人类的未来将一片黑暗。站在船头，我看着远方的海平线，这个世界已经被水覆盖，但在水面之下，人类的希望还没有熄灭。我们将继续航行，继续战斗，直到夺回属于我们的未来。海风吹过，带来咸湿的气息。我握紧舵轮，调整航向，新的旅程开始了。